所以那一次还没讲呢，是吗？来跟你们说一下，就是前面那边都是竖屏的，气死我！还有这边一个一个测啊，精灵宝藏为什么没有 Jabba？欸，我昨天下错了啊！还有痛啊骨，今天容易坏习惯呢。我昨天以为我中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我昨天下太少了，所以中那个 figan 也是没什么钱。其实真正下的是这边啊，那这边90就直接跳18了，那就18吧。气死我！我们昨天下错了哈。你要看你五一怎么跳，五一下去怎么跳。来这边很精彩哦。我觉得你们可以设一个目标，就是中 Vegan 为止。那你可以看你的经验条跳的怎么样，就知道你有没有下对。我们本来是26嘛，倒印象吗？本来是20还是26，然后中一次 vegan 就直接爆冲，所以其实你只要中一次 vegan 的话，基本上就回本了，而且还是回很大的那种，所以真的是最后胜了，就是全部变 vegan 的对了，不管3721，这个虽然没有 jetpack， 但是应该有 vegan 吧。应该也是有啦，不可能没有。可以收集一下上次上面那个，手动一下好了，慢死了。中了吗？这样算回吗？这样算是有回到吗？没有啊，骗我。我居然回本还是要中一次 figan， 人太慢了。是啊，可是我们这样离开很亏耶，说真的。如果你这样就跑了，哎，不行，还是没有中啊。三分钟了，没有时间。